少林寺拳法，妈太好笑了。刚刚有看到在会上就有一个少林寺什么拳法什么那个中心耶？是吗？是真的有。对，我觉得这太好笑了，太好玩了。
那像中东人还是印度人啊？不是，他不是讲中东话。你怎么知道？因为我坐在旁边，刚刚在听他们讲话，东南亚语言。哦，那就是印尼人，然后看起来像印尼人，不像马来西亚人。不知道，马来西亚人也不一定看得出来。